朋友们，大家好，今天教给大家画梅花花头的画法。好，首先我们调制了曙红、大红，还有胭脂。把笔要蘸起来，把笔蘸起来之后，你看到没有？长锋，笔头蘸了胭脂，再画。画的时候呢，是三瓣儿，这是前面的，我们再画一下后面的花瓣。看到没有？起笔长锋。好，我们再画一个。笔尖儿蘸了胭脂之后，这样就可以拉出我们这个画的层次来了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们再画一个侧面的。画侧面的时候呢，我们只画三瓣就可以，看到没有？而且也是起笔长锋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们根据我们画的方向给它点上花蕊，然后一只漂亮的梅花就画完啦。今天的我们梅花调色是曙红、胭脂，还有大红色。起笔长锋，画梅花。